本集是由天白菇房赞助播出。凹屋，洗发精、乳液、卫生纸，薯片，我们有漏买什么东西吗？那是 Google 负责寄购买清单的，你去问他啦。哦，对吼，哎 ，Google， 帮我看看我的购买清单。哎 ，Google， 主人，你曾经造访过这里15次，要评论吗？熬屋。哇 ，Google， 你还会记录这个啊，好贴心哦。那我给4颗星好了。那快问他购买清单啦、啊。哦，对哦，差点忘记。Google 那个清单你。主人，你经过这个海报85次，要评论吗？熬屋。不用啦，我们赶快。主人，你路过这个石头135次，要评论吗？熬屋。哦，就说不用了。Google 今天怎么那么多话？对啊。床边主人、这次又是什么啦？这栋凶宅是你第一次造访，你要推荐或评论吗？我们赶快回家吧。好。买完东西好累哦，先来小睡一下。那薯片你等一下可以叫我吗？可是我等一下跟花栗鼠琪琪还有约，拜拜。那 Google 麻烦你10分钟后叫我哦。我才刚躺下回忆照片要干嘛啦？上次去日本的照片还有之前去吃甜点的照片。这怎么后面都是怪怪的照片啦？不过这张蛮正常的啊。这张照片里面有10位朋友等待你标记哦。嗷呜，精神好好哦，起来工作喽。那个叫什么？Google， 你知道那个词叫“孤”什么的？请问你是指孤狗、孤兔？孤桃还是孤架单啊？都不是啦，还是那个字念故啊？你是不是在找故事书、故宫、故人院、故用啊？好了啦 ，Google， 算了啦，或是你要找骨头、股票、古董、Google， 你不要再找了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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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咕咕咕，今天贴心到好恶心哦。原来是我看错啊！主人还是你要找。Google， 你贴心的好朋友。哇，那么神奇，那我也要来试试看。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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